到新闻大白话的节目现场，关于莱猪大举扣关这件事情呢，可以看到这个在野党大举的杯葛，今天是第五度，他们不让苏贞昌上台说话，反而苏贞昌说你是在浪费我们人民的血汗钱。怎么说？我来看苏贞昌的说法。光这个会期我就已经三次上台报告了，啊，现在突然这样闹，觉得很无厘头，而且国民党的立委领人民高薪，却不做事，只会霸占主席台，而且也妨害了其他党的立委行使职权，又妨害了人民知的权利，这实在是很对不起人民。哎，你觉得到底谁比较对不起人民呢？对，我觉得讲白了，苏贞昌现在就是玩弄话术嘛，跟之前民进党、跟之前陈吉仲一样啊，说没有，绝对没有全世界的莱克多巴胺猪都可以进台湾，因为我们现在也没有让全世界的猪肉进来，所以那些有用的人不能进来，然后进来的人又没有用，那哈哈哈，所以算来算去没有全世界。那你用这种话术玩，你本身就不诚恳了嘛？那你还要讲说什么在这个浪费大家的时间啊，不能报告？那但是坦白讲，我认为其实可以让苏贞昌上台了，反正他上台讲也是前言不对后语。最近在执政党，你必须要硬扛莱克多巴胺美猪的这个立场之下，你看看多少这个执政党的官员，多少这些人在立院已经讲错了多少话，所以不妨让他多讲，讲越多错越多，我们才能够检验嘛。那你不让他讲，他反而觉得哎呦好棒哦，这种东西我本来就都不转，你现在不让我讲，我反而乐得清闲。你看苏贞昌还有时间在那边接受媒体，在那边跟大家在那边讲说，哎呀，这些人真的太糟糕啦，没有尽到相关的责任。那你干嘛让他放假？就让他在台上讲，用力讲，讲到他自己说不过去为止。这个朱大的意思就是让他上台，然后让他自己出糗哦，因为他常常各个部会其实讲法都不一定哦。那同一个部会同一个这个所谓的这个高官，他自己讲的话前言不对后语的事情也常常出现，时有所闻。那现在国民党团他们的策略是什么？他们定调了，他说他们需要未来，他需要这个执政党配合的是要召开食安会议，以及到美国去查厂，以及行政命令不得限制地方法。召开食安会议这件事情，我不知道这个执政党做不做得到。不过到美国查厂看起来难度是蛮高的，因为现在毕竟这个莱猪进来你要标示它有来迹，这件事情国民党都这个民进党都做不到了。那到美国去查厂，这个难度看起来更高了。另外呢，第三条我们昨天其实也讲过了，地方的行政命令这个行政命令这个中央的母法和这个地方抵触之后，是不是应该地方的法令就无效了呢？现在国民党的意思是说不得限制地方法。实际上我们这样讲啊，那当然行政院发言人也是一个很擅长运用话术的人，所以接下来呢，在目前国内疫情日趋稳定之下，政院也开始盘整需要再召开的各自会议。那我们这样讲白了，那食安会议之前为什么不开呢？那为什么到现在疫情稳定之后才开？所以这段时间大家不吃东西吗？吃的东西没有危险吗？食安会议是重大人民权益啊，你不开，现在跟我讲说哦，因为疫情稳定关系，好，我们就先把这话术摆到一边去。第二个，政府会依据需要排定茶厂，该做的把关政府都会做。同样的，这也是话术，他说排定茶厂，他没有跟你讲说我查得到，我会成功的查，我能够到美国去查，我排咯，不好意思，去不了，美国美方不让我查，美方说不行，你不能来查，因为这又是贸易壁垒。那拍谁？我做了但没有成功。那政院也会在收到各县市说明后再行后续处理讨论。我们刚讲了行政命令跟地方法之间的互相冲突，这是宪法层级的东西，你行政院说明后续处理讨论，我可以直接打，地方可以直接打违宪官司啊。那打了违宪官司之后，干你行政院什么事情？你有资格指挥这些大法官来决定后续要怎么做吗？所以坦白讲，在这样子的状况之下，行政院发言人讲了也跟没讲一样，但他就拖过了一段时间，让他今天的薪水呢没有白领。是关于这个莱猪进口，用行政命令来由蔡总统宣示进口这件事情呢，很多人都说是黑箱哦，的的确确它就是一个黑箱，因为完全没有公告，也完全没有跟人民沟通。如果在过去你可以想象吗？如果是国民党
当政或者国民党主政的时候，如果通过像这样的一个行政命令，会引起什么样的风暴？可是现在呢，黑箱是不是只有执政党可以指责国民党的专用术语呢？好，我们来看看呢，在立法院高金素梅，他就指着陈时中的鼻子说：“你们这是在做黑箱作业。”来听听看。台湾开放美猪美牛才是代表信守承诺，当世界都认知到台湾是这样的国家，台湾的国际地位才渴望提升。我听到这句话我非常的惊讶，您说信守承诺，我很想问，我相信国人也非常的想问，什么信守承诺？信守什么承诺？是谁对美国许下的承诺？在什么时间什么地点，什么人对美国承诺会开放美国来猪进口？如果大家都不知道有这个承诺，这个就是典型的黑箱卖台。哎，高金素梅说这是典型的黑箱卖台。哎，我觉得讲白了，而且还有一个问题哦，你今天就算承诺了，你要卖台也卖个好价格吧。那现在的问题是我们不但不知道刚才高金委员所讲的东西，但我们更不知道是那对方有没有承诺。你今天一厢情愿说有，我们就配合的进美猪，那对方答应什么东西？对方答应用什么东西来交换 ？FTA 吗 ？BTA 吗？或者是任何的军售军购有给我们打折吗？如果都没有的话，那这个东西其实不是卖台，是一厢情愿的送台，因为没有附加价值者把东西强制送给别人，那个不叫卖，人家没有花钱买，那这个才是真正的问题。是没关系，你要卖台，卖个好价格，卖一个漂亮的价格，换个漂亮的东西。但现在根本没有东西换回来的时候，你到底叫我们做这些牺牲，所谓何来？所谓的拒绝黑箱哦，这个不要黑箱哦，要这个全部在透明的这个阳光下面让大家看，让大家检视这件事情哦。其实过去我们听到很多的决心，很多的这个热血的青年上街喊这个口号，或是喊这件事情。我觉得言犹在耳，为什么现在换了一个这个执政党哦，好像这些都可以被轻轻放过。我们再来看看呢，执政者的傲慢现在难道慢慢的显现出来了吗？在立法院同样的也是一个这个执政党被询问的场景，有人用很轻蔑的这个方式说，哎，这个我早就公告过啦，你现在居然还听不懂，我真的很无言。那到底谁才是无言的人？来听听看。你不说啊，你们这些行政机关的人不说，百姓怎么知道啊？你无言，我才无言呢、欸。吃来猪的百姓才无言。好，还原一下昨天在立法院的这个现场哦。这个李德维是问陈时中说，到底现在是不是全世界的美猪都可以进来台湾哦？有含来剂的美猪都可以来。陈时中就两手一摊说：“哎，我们都公告了两个月了，你都还搞不清楚，我真的是无言呢。”我们应该这样讲，政府机关公布相关的资料，你必须要尽到一个社会责任，就是人们不懂了，你要让他们懂。人们不知道的，你要让他知道。你不能说，哎，谁叫你不问？那讲白，如果真是这样子的话，那是不是我们不需要公布各种各样的针对聋人、针对盲人的网站？你的公文公布说，谁叫你不看？不好意思，你眼睛视力不好看不到，那你家的事，我政府不需要尽这个责任。那你耳朵听不到，那你家的事，我不需要照顾你。那这种状况呢，就是以政府为本位，觉得我公告出来就这样好，那我不然稍稍问一个小问题，请问有没有人在这个公告之后特别强调，其实世界其他各国的来猪我们也都会进口，我们也都必须要依据 WTO 最惠国待遇也要接受？你没有接受就是用话术嘛，你没有讲出来，这就跟我们每次要接受一个软体安装，底下有10000行的文字，然后你卷到最后面按一个我同意，然后当然你依法可以讲说我已经公告了，我已经叫你按了，你也按了之后，那就你的责任。但问题是你没有诚意跟大家讲，有没有哪一个绿营立委敢说清楚说，其实其他国家，譬如说我们现在纽西兰呢，如果要卖猪肉，它里面忽然间想加莱克多巴胺呢，那也是可以进口的，只要加在标准之内都可以。有没有人敢这样讲？如果没有的话，你就是刻意避重就轻嘛。所以这个政府到底是坏还是笨呢？到现在其实我还搞不太清楚哦。不过我们这个阶段我们也邀请立委李桂敏来加入我们一起讨论。委员好。
大家好。委员，关于莱猪的议题哦，你指出说像是零检出才是合法的标准，这个才是我们宪法规定的，因此行政命令无效，民众据此用法律可以来自我救济吗？你的意思是这样子吗？是，因为跟大家报告，就是在我礼拜三质询的时候呢，其实陈吉仲，农委会的主委他也很明确的确认，的确这个莱克多巴胺到目前为止，他其实都还是禁药。那依照这个禁药，所谓什么叫做禁药？禁药就是说你这个猪呢，你猪农养猪户呢不能够使用这个药在这个猪只的这个身上。那同样的，既然猪不可以吃，其实人也是不可以吃，所以禁药跟伪药它是不一样的。伪药是没有申请的药，它叫做伪药，但禁药呢就是已经公告说它是不可以有任何的使用，或者是它的原料会残留的，这个都是不可以的。这个陈吉仲呢他已经确定了，所以当它是禁药的情况，既然它是禁，它就应该是零嘛，它就不应该有任何的东西进来。像他们在讲理由的时候其实都不成理由，像他在提到说为什么这个猪不可以吃但是人可以吃，他提到就是说因为如果让台湾的猪农呢能够用这个禁药的话呢，它会污染我们的台湾的环境。那同样的，那为什么它会污染？就是因为它有残留，然后它到排到土地上面来讲，它会造成我们台湾土地的污染。但同样对人来讲也是啊，你像看孕妇吃了那个猪肉之后，它不会全部都排出去，那它就会残留在我们的这个孕妇的身体之上。那当然的，它对于胎儿呢，它也会有间接的一个影响。是，所以我们可以用如果是用法律的这个途径来救济的话，我们现在讲的是地方跟中央哦，最近有出现一些这个不一样的意见。中央是说这个会抵触我们中央的母法，所以地方的这些所谓自治条例是自动无效的。那现在如果说两边坚持下去，最后是不是只剩下市县一途？因为基本上面来讲呢，宪法上面规定的很清楚，就是说当中央跟地方有任何的一个争议的情况下，决定的机关是谁？就是司法院嘛，就是司法院他来决定。所以并不是说行政机关他认为说他是有效的他就是有效。那我同样的在立法院里面，我也把他的条文很明确的举出来，你从条文不管是宪法的规定还是法律的规定哦，还包括这个行政官员他自己也承认，因为基本上我在问问题之前，我先问了卫福部的次长，他是法律背景，我先问他，就是说行政命令如果跟宪法跟法律抵触，它的效力是怎么样？他很斩钉截铁的说，它就是一个无效。那你想想看，你今天一个行政命令是无效的行政命令，你还谈什么说什么中央的行政命令的效力跟地方自治条例的优先的顺序？它没有啊，你就是一个无效。任何人他都知道它是无效的情况之下，那我另外因为跟那个农委会问完之后呢，在卫福部的部分呢，我其实也把那个国家赔偿法的规定也给他看。国家赔偿法上面它就有规定说，如果因为公务人员的故意或过失侵害到人民的权利，人民的什么权利呢？健康权。而且那天呢，我还特别的把大法官的解释说，国家对人民的健康呢负有保护的义务。大法官解释文里面明明白白，我也把它扩出来给他们看。然后我讲说，以今天的情况呢，不仅仅是立法院，还有民间呢，都已经告诉你。这一些还有专家都已经告诉你说，莱克多巴胺它是有毒的。那它既然不能够使用，就是你原来农委会认为，就是说它其实会农委会主委也说到，它会造成环境污染嘛。所以它的毒性呢，它是基本上它是继续的存在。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它对人体既然造成有健康的危害，它就已经符合国家赔偿法的规定。那我还指出来，就是说国家赔偿法规定了之后，国家赔了之后，国家的钱从哪里来呢？国家的钱难道不是从我们大老百姓的口袋里面缴税的钱出来吗？那国家赔了之后呢，虽然国家赔偿法上面它有规定说，它对于这些失职的官员、违法的官员呢，它有求偿权，但问题是说，不管是100亿也好，几百亿也好，你一个人你能够负担得了吗？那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已经事前知道它危害人民的健康，那除非你今天开了一个这个专家食安的这个咨询专家的会议，你公告这些专家，然后让这些专家真正的讲说这些对人体没有危害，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解法呀。但是民进党政府呢，不愿意把召集这样真正的一个专家会议，我们看到他上次召集的专家会议其实用了99000多
多是为了要避免这个政府采购里面的10万块钱的部分。那我们觉得就是说，你这样子对影响到全国人民健康的议题，你应该真正的好好的把专家找来。找来之后，如果真的没有毒素，我觉得这个问题也可以解决，也不需要这样子让立法院也好，然后让这个全民都担心。我觉得民党政府真的应该要出面正视这个问题，面对这个问题，然后大家共同努力把这个问题解决。所以用大白话讲，是不是民进党政府就是知法还刻意违法，可以这样讲吗？我觉得啦，从目前从头到现在为止的这个情形呢，你看他到目前为止他连套招他都懒得套，你会发现陈吉仲讲的话呢跟陈时中讲的话呢 他都不一样。像那个陈吉仲讲说不会只有美猪才会进来，然后像那个陈时中就说就是刚才提到的那个学恒刚才提到的，就是说他讲说你自己不了解的一个情形，那其实呢各国的，那你想想看各国的含有莱猪的都进来的一个情况之下，那台湾不是成了这个全球的莱猪的这个回收厂吗？ 是好，非常谢谢委员今天花时间跟我们讲这么多，谢谢您，再见。谢谢。所以他们是坏，不是笨。我觉得坦白说啦，你如果愿意走完所有的流程，包含了公听会，包含了跟大家说明说不好意思，因为美方希望我们这样做，所以我们必须要配合，大家勉强可以接受。可是你不明不白的就跟我讲，不好意思，现在开始以后就这样，然后东拉西扯说，哎，你看以前马英九这样，那以前马英九这样子，所以我们让国民党下台了啊。那你现在又跟国民党比，那请问你政权怎么取得的？难道是因为跟国民党一样烂，所以我闭着眼睛投给民进党？所以过去说国民党阿爸，可是现在好像看起来民进党在做一模一样的事情。另外还有一件社会新闻，今天占据了所有的版面的头版头条。